你怎么想？什么、嗯、我怎么想？他从答应写稿到交稿一共花了多少时间？二十分钟。二十分钟？这么一点时间写了这么完整的段子，你觉得是当场写给你的？什么意思啊？ 别把人想得太好了，当心被卖了还不知道。天下没有免费的午餐，做好心理准备吧，别到时候哭鼻子，谁都救不了你。就这些吧，看着还行，走了。啊，每个月三千五，别太拼了。是三千八。 长相洋气的小清新古风是什么？哎、呀，你别理他啦，你就按照我给你的那几个方向去设计风格。那那设计出来的周川老师不喜欢怎么办啊？嗯，大象，周川老师虽然是你偶像，但是我还是得直说，他那个直男知道什么叫做洋气吗？喂。 喂，楚理啊，你跟江雨成那边到底搞什么名堂？怎么了？发生了什么事啊？想必大家都看到了，就在刚才，二十分钟以前，江雨成在他的微博上发了一篇关于他的新书《消失的游乐园》的试阅序章。在这篇微博发出来二十分钟的时候，转发率破万，光评论就有八千多。 这件事情更有意思的是，在我看到他这篇序章的时候，我觉得非常的眼熟，因为故事结构跟刊登在咱们《月光》杂志上面那个卷首文是一模一样，啊不，应该说是几乎一模一样，因为它的细节更详细了。您是说他用我们的卷首企划，给自己的新书打了一部大大的广告？没错。 所以我就想问问楚理你是不是故意的给你的偶像江雨辰在咱们的《月光》上刊登了一则免费的广告啊？如果真是这样的话，那你拿到好处了吗？我没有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江老师会这么做。你不知道？好了，不要再争了。现在的当务之急是如何拿下这本新书，不然，确实是是给别人做嫁衣。 于主编，我可以去说服姜老师。你去？你知道外面现在有多少家公司都在私底下询问这本书的情况吗？都想把它签下来。你去的话，我敢保证，肯定能把它弄黄了。哎，杨总。杨总，真不知道你们是怎么做事情。只要是个大作者的文章。 就可以不分青红皂白，随便登在杂志上吗？阿尔布斯怎么想的？都是傻子吗？余姚，我听说是你力挺登载的，是吧？今天我把话放这，事情已经发生了，江雨辰的新书必须签给我们圆月。 人是我找来的，一切都是我的责任，我一定会用最大努力把他签下来。你们到现在为止，居然没有一个人能联系上江雨城，消失的游乐园》这本书现在声浪这么大，消失系列的第一部就在咱们公司出版的。如果下一步被其他的出版社签走了，你们想让全行业看他们笑话是不是？联系到没有？他手机关机了。关机了，关机了，找不到了。 朋友问过没有？他的朋友圈、微博各大社交平台都是摆设吗？江老师的微博更新了，有定位，我去找他。快去！竟然不接电话。 被白莲花作者摆了一刀，滋味如何？很酸爽。不过，要是这朵莲花开在我的池子里呢？温泉酒店，果然，周传老师也在。 喂，于主编，周一我一定会给您一个满意的答复。另外，我想问一下，我车票能报销吧？江雨辰，反而这么一出，你的良心不会痛吗？在元月社借他们的版面宣传自己的新书，居然还把书签给人家。哎，你从昨天开始接了多少个出版公司电话了？干嘛？为你家小编辑。 出头，他又不是我家的谁谁谁，我帮他出头干嘛呀？只是我跟你不一样，我是个有良知的人。毕竟当初在这个事儿上，是我怂恿你去写的镇守语，我言语上谴责你几句，再想看看大结局不过分吧？当初你签元约社，不是也踌躇了很久吗？哎，我跟你可不一样。嗯、游乐园是我这两年唯一的作品，如果我继续失败下去，那我很有可能就此封笔了。 哎呀，从小到大呀，得势性就是那种，怪不得总是被顾白之戳到肺管子。七年的老读者啊，就这么被最喜欢的偶像背我捅了一刀，哼，指不定现在在哪个犄角旮旯里哭呢啊！好好一姑娘，用这点时间谈个恋爱的话，估计现在孩子都已经能打酱油了吧？江雨辰，你就没有一丝内疚吗？ 这件事上，是我对不起的。但是你有没有想过，如果我继续这样籍籍无名的沉沦下去，那才是对我读者最大的侮辱。江伯伯要是知道他的儿子有这么感人三观的话，一定会很欣慰。你看，你让我帮你家小编辑写卷首语，我答应了。嗯。 现在你又明里暗里的想让我签元元手，你这么帮他，是不是对他别有居心？我就是想拯救一下你的良知而已。嗯。喂。喂，周超老师。 你现在和江老师在一起吧？你打电话给我就是为了找他呀？江老师在微博上发了你的半裸出浴背影图，他手机不在身边吗？他他没有职业道德、啊，休假的时候呀，从来不看手机的。哎，对了，今天江雨辰微博下面很热闹，嗯，我我没什么事，你好好休假吧。 这猴子该不会直接杀过来吧？干嘛？你赶紧看看你手机上有没有他的电话、微信或者邮件。谁？猴子呀、啊！快点儿。 除了几个小时前通过一通电话，其他完全没有。那太不真常了。你是不知道他这个人有多难缠。当初可以拿着包子不眠不休在我门口蹲点，现在都火烧眉毛了，他要这么能沉得住气。反正现在沉不住气的人是你。姐姐，你就告诉我房间号就行了。不信的话，你可以跟着我去看看，看看他听见我的声音开不开门。 嗯、昨天我跟我老公吵架完之后，他就一个人躲在了这里。我给他打电话，竟然还是个陌生人接的。我现在真的特别害怕，他万一抛弃我了怎么办？真的傻过来了！这个，求求你放帮我吧！哎、我找的就是他。你怎么来了？这位女士，既然已经找到了您的丈夫，哎，我不是他丈夫啊，松手。 不松手，我报警了！老公，你不要我了吗？老公。老师好。哼。你怎么刚来了呀？为了见偶像么平啊？ 我一定要见到江老师，而且要保证是第一个见到他的编辑。江雨辰现在在睡觉，你要是这个点把他吵醒的话，能不能活着离开都是个问题。你以为所有人都跟我一样和蔼可亲啊？你和蔼可亲？ 你怎么知道我在这儿啊？姜老师的微博不是发了定位吗？周川老师，你觉得姜老师会愿意把《消失的游乐园》签给我吗？我知道这本书对他来说很重要。昨天他发出《誓月虚妆》后，肯定有很多出版社都在打他的主意。嗯、我是不是第一个来找你们的呀？不知道，应该是吧。不过我就很好奇啊。 一个正常的女孩这时候不应该先哭一把，说：“蒋老师怎么这样？他居然敢骗我！”你怎么没这种情绪啊？我也想去问的呀，后来仔细一想，作者就是编辑手上的刀。作为一名武将，如果不能好好利用自己的武器，反而用倚天剑去切西瓜，西瓜被劈碎了，桌子也被劈成两半，还要去怪武器太锋利了。 这不行，这不行，所以我不能去怪他，我只能去说服他。那在你心里，我是个什么程度的武器啊？嗯，你算是屠龙宝刀。行，我现在就帮你把这个信箱给叫出来。 哎，你你怎么来了？你好，楚理，我是江雨晨。你不是书店老板吗？怎么会是江雨晨？之前一直没告诉你，你不会怪我吧？ 怪你！哎呀，早知道你是江老师的话，我就会天天跑书店了。你好，你好。要不然咱们坐下聊啊，这搞得像是兄妹相认似的啊！来，坐下聊。啊。也谢谢你，助理。谢谢你啊，帮我拉位子。也谢谢你，助理。这么远来找我，一定很辛苦吧？ 没有，不辛苦，能见到您，我觉得很值得。朱莉啊，你不是说有什么正经事要找江文产聊吗？哦，对。姜老师，这次来找您是想跟您聊聊《消失的游乐园》在我们月光上连载的事。之前你给我们发过《誓约》序章》，我觉得能。其实那个故事，我只是觉得和你们的企划很符合，但是后来才知道。 给你们造成了很大的困扰，我很抱歉。没关系，没关系。我是您多年的读者，也一直在等待您的新书。如果你能给我们月光一个机会，我一定会想尽办法满足您的条件，都可以商量的。真的，什么都可以商量？嗯，我尽量。那合同上我的保底版税，要是他落河神书的两倍。 凭什么呀？你敢答应试试？嗯，这个可能恐怕有些困难。那我实在找不出任何理由能够跟袁月社合作。之前我见过你们的苗副主编，他个人对我的创作风格也不是很认同。 那是苗副主编。这次来找您的人是我，他不懂。助理，如果我把消失的游乐园签给你，你会好好对他吗？我当然会啦！我一定会亲自一个词一个字的编教，翻山越岭为您去找最好的画手，和领导大战八百回合，为您争取最优的稿酬。 江老师，只要您的要求，我都会努力做到。一个新人的口头承诺算数吗？助理，这次我们又盯上同一个目标了。我不会和新顿签。不签给新顿，还是不签给我？ 之间气氛怪怪的，大人的事儿，小孩别管。我现在是以新顿内容策划部总监的身份和你谈一份商业合同，要不要签？也看看条件再说嘛。这是一份全版权合同，我已经签字了。现在我们网站连载，然后你再出版，版税给你最高的十五个点。 之后的影视、游戏开发五五分成，保守估计，第一期的收益应该会有七位数，百万。你还有什么想要的都可以跟我说，我能做主。至于这位小姑娘，应该在楼下买杯咖啡，都要向领导请示。她也是白谈。我听说，你们新顿不是签了一个悬疑类的新人作者吗？ 你如果同意签约，我向你保证，所有资源都会向你倾斜。果然是没有利用价值的人，就可以随便抛弃掉。江雨辰，你和我是一种人，还不走啊？要听完全程吗？凡事也要讲究先来后到，我还没说完呢。 杨老师，虽然我们圆月社给不了您最优的条件，我也只是个新人，但是您刚才也听到了，签好的合同，到最后都可能因为签了新的作者而不遵守承诺。我们圆月社可不会这样哦。改天再励。 我们元月社虽然有些老旧，但却是精心耕种的苗圃。新盾更像是快速收割的大棚，没有利用价值就会被舍弃。您怎么知道你未来不会被舍弃呢？等到整个市场都变成大棚出品，苗圃也会变成荒地。元月社逆势而为，真是精神可嘉。江老师，反正不管你做什么选择，我都尊重你。说完了。 好吧，姜老师，不管你选择哪个，我都是你永远的忠实读者。选我们吧，姜老师。